刘小姐，这是我的母亲，亲生母亲。我希望我能够在有生之年能够为我母亲讨一个说法，讨一个公道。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母亲，我也希望我的母亲还活着，但是她已经被活活的折磨死了。我仅仅希望能够为她讨一个说法，讨一个公道，仅此而已。没有说要扰乱你们的公共秩序，扰乱你们的整个大楼的秩序，在进行寻衅滋事。我没有要颠覆国家政权，我仅仅是希望能够把这些犯罪分子能够关进监狱，关进他应该关的地方，让法律来守候最后的一点点这个良知。不希望你他们继续的违法作恶。刘书记，这就是他们的真实，真实的把人活活打死的一个真相。事实清楚，证据确凿，为什么八年都没有走进程序呢？刘书记，我希望我希望三个保安的事情能够真正的得到解决，能够真正的能够去跟三个官员的事情能够真正的去并案审理。我没有说要去打扰您，我也知道您特别繁忙，但是我也没有办法。您能告诉我，我能通过什么办法，然后去解决这个问题吗？